蔡振南自嘲难相处，法蘭黛熱情邀組，法蘭黛。蔡振南与法蘭黛乐团一起登上大港开场表演。图大港开场提供20001803.24。第十届大港开唱于24日在高雄登场，继郭书瑶动感开场后，紧接入登场的是法蘭黛乐团与蔡振南的特别组合。由于许多人都想近距离看到南哥，让现场被挤得水泄不通，排队队伍看不到尽头。法蘭黛乐团抢先登上舞台，看到现场的民众立刻开起玩笑，我知道你们都是要来看南哥，请大家再等一下嘛。而后歌曲《空笑梦》的音乐一出现，蔡振南便缓缓走出来，台下也出现此起彼落的尖叫声。表演完歌曲，蔡振南大赞观众，你们真的太热情了，我爱你们。法蘭黛主唱法蘭莉邀蔡振南加入，组成法蘭黛。图大港开唱提供20001803.24。此外，蔡振南还演唱了《暗淡的月》，以及加入法蘭黛元素改编的《金包银》。表演完时，心情大好的蔡振南笑说：“谢谢法蘭黛邀请他入团，因为我很难相处，没有人要接受我。”法蘭则幽默回：“可以了，我们可以把团名改为法蘭黛。”其实蔡振南前两天发了高烧，今天也是抱病上阵，且他为了完成这次的演出，特别叮咛医生开药效最强的药。蔡振南今天抱病上阵，图大港开场提供20001803.24。